降羊？太笨了，我就回去了。不过他们好像在谈什么大秘密。周广琛果然跟他们是一伙的，这不该相信的。王大爷，这个您收好，我们正在做补救措施，等原材料一到啊，我立刻给您送过去。好，广琛，这一上午的跑了好多家了吧？喝点水吧。我不累，还得送下一家。你对你家小月是真好啊。给您带来麻烦，对不起。小月，我就是来这吹吹风，这么激动干什么？吓死了，我还以为你又想不开了。周广琛，你是我来到这个世上后第一个对我好的人，但就是因为这样，我算失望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怎么云里雾里的？我们分开吧。为什么？我决定了，等我把村民的损失补回来，我就离开这儿。小月，有什么事情我们说清楚好不好？说清楚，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林小梅、李淑兰、江阳、林建国，每一个伤害过我的人，你都跟他们有关系。小月，不是你想的这样，你听我解释。我想的哪样？这件事情你现在还不能知道，但是你给我点时间，你一定会明白。别跟着我，小月。